上周去到文东一个很宁静又放松的民宿，房间的周围都被树林围绕着，非常有大自然的气息。房间的氛围感呢也非常的好，还有一个浴缸。这里还有其他款式的房间，我选的这个房型是有阳台的。这里还有比较浅的游泳池，如果是想要停下脚步放松心灵，这里真的很适合。晚餐我们选择这里的西餐，有南瓜汤，还有一杯柠檬香茅水。主食我是选择鸡肉，也是有牛肉及羊肉。甜点是一个巧克力喇叭 K， 真的是流心哦。早晨起床看到慵懒的猫，准备吃早餐喽。早餐的话是包含在住宿里面，总共有2份。吃饱又回房间耍废啦，这里真的很适合宁静的假期。但是蚊子有点